奥特曼小时候这也太可爱了，你最喜欢哪一个？布雷泽小时候又胖又萌，点亮小心心，为你喜欢的小奥特曼加油。一，小迪迦喜欢他的扣666。画画的北北，画画的北北，奔驰的小野马和带刺的玫瑰，我说不开心也拍手拍走伤痕累累，用干涩的眼泪酿出香醇肥美。二，小布雷泽觉得他可爱的扣，哈哈哈。三，小格力乔喜欢他的请扣小美女。四，小时候的奥特之王。我想偷偷望呀望一望的，假装欣赏欣赏一瓶花，只能偷偷看呀看一看它，就好像要浏览一幅画。五，小博一，你觉得他可爱吗？六，小时候的雷欧还没一只螳螂大。